找一大平河。我们在煮饭煮的。一煮到啊，煮到，然后我哈儿把鱼钓来了，我们就来一起弄起去哦。打平河有一个拿东西的噻，打平河。我去钓鱼啊，我去钓个鱼来，钓个大鱼来。大鱼没？就在你屋头煮，好。真的煮，我反正不动手，我烧最方便。我煮鱼嘛，你们就把饭拿茄子来煮起哦，你就顾得把茄子来弄起哦。我挂就是。君子一言。好，等到我的鱼摆摆回来，就那样啊，我就去钓鱼了哈。祝我钓个大鱼哈。就那个草帽，要得，谢谢。哦哟，老婆，哦兄弟们，那个草鱼好大哟！我来那个钓个鱼，然后钓啊，去打平河。你那草鱼现在有好大了？15斤，顶多有。可是它4、5斤就不能好钓哈。就拿条鱼钓不钓到大的？那就看运气了。先把窝子打起。就是拿中间那个。那位置最深，有没有可能那鱼藏到那房子上面？就藏到底鱼。还是大最深的问题。差不多不？啊，就是那个。上次一直跟我说的流水鱼好吃啊，我就来尝下儿。你看我带得多哟，还有那么包裹，都不知道哪个效果好。先开力量，我们来包，还是包起钓。我钓不到，啷个整呢？卖鱼也找不到地方，兄弟们。分分它化起快些，那个鱼啊，它就会快速的闻到那个味道，是吧？走的。叔叔见我们半天莫上鱼。有溜的哦。哇，我看到了，群是群。人就站远一点。我们这个杆子它最大的优势就是可以放线。来了，看到没有？我，扔下去第一口就中了。哇，甩下去就中了。你的水全是一股流水哈。它不流水跑啊？跑不脱。你看，4、5斤了。么，还有6号。好的，上岸。还没搞成这么来，搞得你技术好。一般多少来钓没钓起的哟。辛苦一钓的鱼了。哎呀，叔叔，你们想不想切哦？切我就给钓一个。万一没下去钓到了。哎，老婆，我表弟最近想买一台二手车。可以去瓜子二手车看看呀，我朋友在上面买了台21款特斯拉 Model 3，没想到只花了9万9，比新车便宜了13万多，但开起来和新的一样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买瓜子特划算。这么便宜，靠谱吗？当然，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还能先试开3天，放心买就行。现在去瓜子搜车好省，你也能9万9买特斯拉，千万别错过啦。那行，我让他去看看。哇，鱼平常也卖好多钱。抢那么大一个鱼，有没有为纪念？苗子少好大呀？苗子半把斤嘛。是的3元。3元了，才会那么大呀？超不是超哦。我安逸。一上岸就去打平河了。看到来了，来给你送你的礼物。你给我送礼物干啥？我一般走人户都需要送礼，我刚刚说的我走人户的嘛。好香哦，还炒的茄子，看来那是老爷子说的大姨煮的茄子。我那个速度快不快嘛？气摔下去就掉到就回来了啊！凶不凶？哇塞，那把是后头新盖的哈。那鱼安逸，它全是起的草哟。你草纹起的新起的草。他弄了1000年了呀，我让我弄成个鱼啊！有那个凶，吹油啥不走？我还是摸的鲢鱼。我小的时候也摸到过鲢鱼的，1000多。我细的会儿也喜欢蒸鱼。王阿姨，请又是买的哦。我和家的大了又好香。委屈了点。好，跟我说。你那个脑壳，大脑壳老许长得多些，聪明些。
那鱼肉看起真的不一样，看起都多精致、晶莹剔透。哎，老婆看那个那鸭子，看那个也是炒的炒，那炒还得的劲。啊，我厨师做的菜啊，你们娃娃在哪去？我一炒那么多呀，一炒多了啊，晚上又起哦。因为是今天要请客哟，你那要说的话，那都要够2个人去了，2、3个人去了。是，就那爱舀起就喝哟。清油是不是？闻一下那正宗的清油。哇哟，好香哦！哎呦，可惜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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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的嘞。我想把它锯了喂，有不礼貌。好。哦，不要不弄了，不弄了，人家菜多很了。下一期马上就把那个脑壳丢进去煎一下子，加去，好打完。晚上你们白天乘凉就在这那个睡觉哦。他大的就在这啥凉的。嘿，安逸哈。哎，老房子凉快还是？哎，我觉得那个就感觉瓜安逸啊，嘿。你睡的时候看到过的，那个厂就跟我屋头那个，跟我外婆他们那个厂一模一样，也在这个楼梯下面，好嘛？为了现在6张了。那个是啥子的？地窖。对，地窖是堆红烧的，看到地窖里头红烧都生芽了。哦和爷，你们听说过那个名字没有？鱼馅儿。没去多了，他说瓜子。那我浪大里头放的。这个要猫啊！哈哈哈，酒都给倒起了。我想喝，但是我开车的嘛。我们来尝下他那个未炒的鱼，我们以10分跟他打分，到底那个鱼好不好切？来。好吃。它那个鱼相当于是活脱的鱼，它是流水养鱼，是然我看的那个方法很好，我觉得我以后就想弄那种方法，就把那个活脱的水引过来，然后来养鱼。那种鱼质就好，满分是10分的话，打几分？打9分。9分嘛？你呢？我跟他打8.5。刚活脱的鱼的话，细腻度还差点，但是有嚼劲儿，没得点腥味儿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是说的老实话吧？他油也没卖过。我2瓶多斤油。那碗好爽嘛！好吃的。好吃。我心里还想，我媳妇没打，一会儿一揪回来我给打的。好的。妈耶！你那锅巴那个熬起嘎嘣脆，好安逸哦。成都那房子上烧嘛。莫说你们那真凉快哦，好安逸哦。我们给你照个相嘛。哎，可以嘛。今天你们煮那个塔锅饭太好吃了。好吃。哦，我煮那个鱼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好吃，我们就把最美丽的笑容留到现在，好不好？好。1、2、3，耶！好看，我就是光棍。我收了一包剩的挺好的。